他呀，哥！我要是暴露你了，刚才他们就直接肘击你了。我这不帮你净化你吗，哥？哪有这样恩将仇报的？哎，我天！他快进化了，朋友们。哥可不行恩将仇报，我可是一心向着你的呀。哥，差几个进化，还剩2个蓝色恐龙呢，我给你引过来，你肘击一手，如何？前门吃肉的确实有我当时不当你面在箱子上吃的吗？那小蓝豹。但是哥，你的事儿我可是一字没透露啊。当时你把肉叼到从前门出去了，又从中门绕回来了。你虽然不认识我，但是我可是一直跟着你的哥。你不认识我，但是我很早就认识你了。你中门放树旁边的肉也是我帮你守着的。对呀哥，我不吃不就坏了？坏了不就是浪费粮食？你浪费粮食，你对不起先辈呀，也对不起家长和老师的谆谆教导，因为从小就教导。我体型比他小啊，如果让他盯上了我，不一定能脱身，避着他一点。刚才我进门就看见吊塔上有头猪啊！这个龙要去偷肉，现在对我这种瘦巴巴的小龙不是很感兴趣啊。我都给他发警报了，他都没能把自己的肉留住。无能就是来形容他的，太没用了。剩下2个蓝龙不知道去哪儿了呀，哥。行，那我回去帮你吃饭去。抢我2块肉，我给他找点事儿干还不行啊？他敢净化一个试试，你看我抽不抽他？抢了我2块肉，我还不能说他一下了？行了，咱俩握手言和吧，这个给你，你别老抢我肉了。要不是你老抢我肉，我刚才也不会给你找事，这给你赔罪。你抢我2块肉，你还记得不？哎呀妈，你那块不新鲜了，我这块蓝色的肉刚打的，或者你2块你都抱去吧。嘿，他还放2个地方吃，我还寻思蓝色那块肉丢给他，栽赃嫁祸呢。这死孩子太精了，肉放2地方，1块肉丢入海口，1块肉带到监狱前门去了，还拿他没有点办法，没有点办法啊。哥，你们咋才来呀？我刚才在这边嗓子都喊哑了，你们都不过来，你们上哪儿去了？咱兄弟被打死了，但是有一件好事，那家伙被他给杀了。杀了之后，那家伙不知道从哪儿取了个中豹，给咱兄弟咬死了。快过来，哥！看我头朝着这个方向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我的东西哪是这么好拿的？
有时候就略微有点记仇，不多，一丢丢啊 ，a little。咱大哥呢？咱大哥去哪儿了？他不是要龙头吗？一直由他牵制，一直让咱大哥打去啊。哎呦我天！哎呦我天！这样，哎呦天！就这，快呀！有人牵制，此时不动手更待何时？哎呦我天！这同样的移动速度还有点追不上，我还不好太靠前了。这要绕到哪里去呀？要绕到爪哇国去吗？这都没追上，妈呀！急死个人！绕到前面去包抄呀！对了，能打到就行。让那小伙子再绕2圈。哎呦我，这龙忒没良心了，这么大一只不来帮忙，对吗？亏我把人引过来。哥，加油呀哥！加油哥！加油！哥，我帮你撕扯他！空气，降龙18嘴，5龙8拉摁，亢龙有海旁。哎呦！妈呀，这要没有我，你不完蛋了吗？这是我哥叫过来帮你的。你看看，你当时怎么对我的，抢我肉吃，我还找人过来帮你忙。发什么好人卡啊？你来点实际的吧，转点积分就行。你想想，你这条命值不值500？你这条命值500不？我问你。是吧？我没要多吧？你就想你这条小命值500不？这就是把它卖了，他还得帮我数钱啊。我会帮他挡住所有风雨，至于风雨是从哪来的，你别管。到了，刚才打架的也不是我，你是不是该得给我哥转点呀？是不是？要不你下回再遇着事儿，你看还有人帮你吗？对不对？你还有63了，那算了吧，63就算了，我们也不是那种人。哎呀，说来这事也怪我，拿了一块这个肉给你吃。